不管他今天晚到十分钟还是一厘秒，我都恶评着他生无可恋。您是杨红花先生吗？陷害式订餐，就是明天中午卡着点咱们订他十份餐，送餐地点呢让三亲六故东南西北大分散，让骑着跨斗的瑞城无论如何都不能准时送达，紧接着咱们就啪啪啪给他十个差评。鼓掌。好嘞，你怎么不跟我商量私自接的实单？送上门的买卖为什么不做呀？这晚送一单其他都会迟到，我们之间积累下的口碑一下就全崩了，平台怎么帮我们继续推送啊？每单错开还不到五分钟，要不退单吧。这一样会不会差评啊？总比差评还赔钱好吧。我马上就退单。等一等，我想试试。你怎么试？送东西南北各处实单只有五十分钟，你开的是辆二战时期的跨斗摩托，你以为你开的是保时捷啊？还没有黑进订餐系统后台。你猜地点没错，十单外卖都是一张卡付的款。查一查卡的主人是谁。卡主人喜欢贪小便宜，领了一张购买洗发水的九折优惠券，这领单据上写的叫陈浩伟。你怎么知道？哦对了， Selina 到了吧？我已经顺利拿到车了，让他照顾好我的跨度。还没退单，看来干饭这次是既想赔钱又差评喽。Tony， 啊，祝你用餐愉快。什么声音？保时捷。会迟到多久？大概四十秒。为什么堵车？临时交通分流，它东边第三个路口发生交通事故，再次修改路线，改走新社路西边的第一个路口。好。还有一分钟不到。哎，啊，以恶评外卖员为乐的业余爱好，你得改改了。迟到外卖不入地狱，谁入地狱呢？不管他今天晚到十分钟还是一厘秒，我都恶评着他生无可恋。您是杨红花先生吗？您的肥肠面火爆腰花不加辣，如果您方便的话，麻烦您伸出您发财的小手给我们五星好评，谢谢。这够油钱吧？啊，带劲呐！肥肠是正经肥肠，不但能补虚生发，而且能治疗脱肛、便秘、便血等症，还敲诈我！人家干饭人家肥肠就是比你们漂亮一样，而且肥。肥而不腻。嘎嘎实用。这白肠子都轰动了，说瑞城就是一个传说。传说什么呢？就是个传说，没了。我想这是一个复古型的文学修辞手法。发源于诗经。哎。我花了十份外卖的钱，你们就给我整个复比星，这是个什么时代呀？付出与收获严重不符，甚至倒挂。
更令我百思不得其解的是，我怎么总能闻到一股火爆腰花和肥肠面的复合味儿？在这里静静的歇一歇乏吗？叮叮当当的歇什么歇？哦，舅舅，我相中了这根支柱。为啥呀？还不都是因为那个瑞成？哎，没有他，那干饭人哪是咱们的对手啊？我干他好家没俩还带拐弯的呢。可现在人家干你三个还拐两个弯啊？那还不都是因为瑞成吗？没有了瑞成，那干饭人全都得打回原形。你不会是想买凶杀人吧？范琳娜，你到哪了？我到了。你这不是当着我的面薅干饭人的羊毛吗？瑞成是我的人，卖给你了吗？就算是卖给你了，我可以出更高的价钱。多少啊？年薪保底10万。10万？张璐，你这会破坏送餐界原有工资结构的。我就不信你不动心。10万，就只有钱能让你动心？我没有说清楚吗？瑞成，年薪可不是10块，而是10万块。我听清楚了，我拒绝你拒绝的还不够清楚吗？谢谢你，我是不会离开干饭人。我弟弟什么品味？